这里不是 IKEA， 也不是特力屋，更不是任何你熟知的跨国家具量贩店，这是台湾品牌 H&D 的销售展示空间。每组顾客来到这儿，都有专人负责导览。好，跟后面它是做合成皮，这样也比较好保养，这样照顾。那就像这种的话，就是每到周末假日 ，H&D 就会挤满采购人潮。他们都是真正精打细算的超级买家，到处比价才会找到这儿。有，因为我在网络上，他是搜寻第二名，对。然后因为朋友也有介绍，然后也买过，所以我觉得还蛮相信 H&D 的。他们的东西都设计的蛮有现代感的，价钱也很实惠，就是觉得捡到便宜，你知道，便宜的东西有这么好的沙发。与家具行去购买的时候，一般消费者都需要跟店家用寒价的，那我们走实在的价钱，然后时尚的设计。除了实价让消费者赞不绝口的，还有 H&D 年轻有造型的设计风格。我们基本上有一个采购团队，那他每年都会参加3到4次的国外展览，那主要的是要到国外取经，那以增加我们对产品设计上面的更多的涉猎。虽然有了实体店面，但其实 H&D 是从网络上崛起，要让消费者安心购买家具，他们靠的是一拍再拍，不厌其烦地把产品的每个细节都介绍仔细。对于网络每一个商品，我们尽量都拍20到40张的照片，然后把能够让商品非常完整的呈现给消费者。谁也没想到，靠着网络，竟然能让 H&D 这个源自台湾的家具品牌在市场上得与跨国家具量贩店相抗衡。有些商品并不是符合我们本地人的需求，那我希望我们能够提供给我们自己台湾人更多属于我们自己想要商品的选择。未来他们更希望加入更多设计元素，让全球家具潮流不再由西方主导，而能加入更多的东方色彩，符合在地需求，让这个来自台湾的家具品牌也能在国际市场中闪闪发亮。